晚安，欢迎您收看今天12月7号星期一的 VOA 卫视新闻，我是郑玉文。美国总统奥巴马发表罕见的全国反恐讲话，那么今晚我们要带您从外交、从内政等各个层面来探讨美国的反恐行动与计划。另外，继高瑜、郭飞雄案陆续宣判之后，下一个是否会是维权律师朴志强呢？我们将有来自北京的最新报道，也请您锁定今晚的 VOA 卫视新闻。一连串的重要消息，我们首先就要带您来看看奥巴马总统在星期天的晚上罕见的在椭圆形办公室向全国人民发表了有关反恐的电视讲话。他特别敦促美国人不要屈服于恐惧，同时也阐述了他维护美国安全的战略计划。那么与此同时呢，奥巴马总统也将上个星期发生在美国加州造成多人死亡的枪击事件首次定性为恐怖主义行动。那么调查人员认为，在加州圣贝纳迪诺发生的造成多人死亡的袭击事件受到了伊斯兰国激进组织的鼓动，那么肇事者是美国出生的赛义德·法鲁克以及他在巴基斯坦出生的妻子塔什芬·马利克。奥巴马总统在对全国发表的电视讲话里也阐述了他们两人的动机，他说现在很清楚这两个人走上了极端化的黑道，从认同了一种对伊斯兰教扭曲的解释，要对美国还有西方国家来展开战争。他们收集攻击性的武器、弹药，还有铁管炸弹，因此呢，这是恐怖主义的行为。而为了要让美国人感到放心，奥巴马总统也概述了他应对国内外恐怖主义的战略。他特别表示，美国将继续的对伊拉克还有叙利亚的伊斯兰国组织来保持压力，以建立由美国牵头的同盟来击败极端主义，并且努力的要寻找政治解决办法来解决叙利亚问题。另外呢，在美国国内，奥巴马总统也特别呼吁来审议未婚夫妻来美国的签证项目，因为马利克就是凭借这种签证进入美国。与此同时，他也要求国会要强化对枪支管控的相关立法。我们看到了一连串的消息，奥巴马总统可以说非常详细的阐述了美国政府要如何来打击 ISIL 伊斯兰国的具体措施，并且表示美国将会击败伊斯兰国。那么到底在外交上，奥巴马政府将会采取哪些作为呢？我们下面为您请到 VOA 卫视的外交事务记者莉亚来和您谈谈有关情况。莉亚你好。你好，玉文。是，我们知道在奥巴马总统要发表这篇演说前，各界都在关注他到底可能说什么，是不是会警告美国人未来一段时间不要外出旅游，不要到人多的地方聚集。但实际上奥巴马总统提出的是一系列的做法和措施，跟我们谈谈讲话的有哪些重点好吗？好的，其实刚才也提到了，其实奥巴马总统在这次讲话中非常明确的将这个在加州上次发生的那个枪击案定性为一个恐怖主义的行为，但是他也表示就是说联邦调查局目前并没有证据表明这次袭击呢是由恐怖组织所指挥的，或者说这个袭击行为属于针对某国的一个更大的阴谋，而是说这两个人其实受到这个伊斯兰激进组织的这种鼓动。那么他表示这个例子其实凸显了这个恐怖主义的一个演进哈，他是表示就是说以前我们知道在他们那个恐怖这样基地组织这样的一个恐怖组织可以发动像911这样一种非常有协调的非常复杂的这样一种袭击方式，而现在这个演变到就像刚才我们提到这两个就一对夫妇所发动这样的一种袭击，他们并不属于某种恐怖组织，而是说因为受到这种激进伊斯兰教义的这种鼓动而自发的去发起这种就是像也这种事经常在美国发生这种大规模的一种杀人的事件。所以这个当然这个奥巴马总统在讲话中重点实际上就是说是要安抚美国的民众，他在我们刚才提到对外方面他在讲话中阐述了一个四步的一个反恐的战略，就是在必要情况下在任何国家继续的追捕这种恐怖策划者的一个军事行动，那第二步就是在对抗这个伊斯兰国的这个伊拉克和叙利亚的部队提供支持和武器的装备，那么第三就是通过干扰他们这种阴谋切断他们的资金来源，以及防止招募更多的战斗人员来停止这个伊斯兰国的这种他们现在目前采取这种种种的行动。那么第四呢，就是建立一个程序和时间表，为叙利亚内战的各方实现停火而努力，同时寻找一个政治解决的方案，就是为叙利亚这个危机
找到一个政治解决方案。那对内，刚才其实你也简要提到，就是奥巴马总统敦促国务院和国土安全部呢，继续审核这个免签证的这些项目，以及未婚夫妻来美的一个签证项目。我们知道这个发起这个席的这个法利克这个妻子哈，实际上他是以未婚妻的这个签证，在巴基斯坦申请这个签证到美国来的，所以呢，今后对这样的签证呢，奥巴马总统希望进行更强有力的一个审核。那么在国会方面呢，他也表示要求国会强化枪支管控法律，就是确保在这个禁飞名单上这些人不能够购买任何枪支或者是那种强有力的这种攻击性的武器。同时他也敦促国会呢，更快的就是通过一个授权，就是使用军事力量来打击伊斯兰国。那么对，所以基本上他重点并没有说，就是他并没有在讲话中提到就是美国反恐战略的有什么任何重大的改变，而是要就是安抚美国的民众，因为对恐怖袭击这种担心，我们知道就是在巴黎袭击发生之后又发生这个南加州这个枪击啊，所以这个是他讲话的一个重点。同时特别要呼吁你刚刚提到的有关于军事行动方面的这个作为啊，我们也知道这个在时间点上，奥巴马总统在这一次发表讲话，我们知道包括了上个月的巴黎恐怖袭击，还有上个星期发生在美国加州的，现在被他定性为恐怖主义行动，很多人认为这是主要的一个因素啊。那么我们就来看看，自从上个月发生的巴黎恐怖袭击之后，美国以及他的国际盟友在国际间加大了对在叙利亚、在伊拉克的伊斯兰国组织的空袭还有攻击行动。跟我们谈谈美国到底采取了哪些具体的军事作为呢？是，这个其实也是白宫特别希望这个要大家美国民众所了解的一个信息，就是说美国政府正在做出各种努力来确保美国人民的安全，因为这是奥巴马总统作为一个总统所他的首要的任务就是确保美国民众的安全。那么他在白宫的这个声明里面呢，其实他们列举了一系列最近在巴黎发生恐怖袭击之后的所采取的一些行动。那么他特别提到，就是从11月17号以来，这个打击伊斯兰国的国际联盟摧毁了283辆这个伊斯兰国的这个运油的这个油车，120个储油罐，以及叙利亚东部相当这个多的一些这个油田的基础设施。就是通过空袭打击这些基础设施。那么11月17号，加拿大呢宣布增加派驻在伊拉克北部的训练人员。12月2号呢，在与伊拉克政府的协调和这个磋商之后呢，美国宣布计划派属一支就是特别部队，那来协助伊拉克和这个库尔德这个打击伊斯兰国这些伙伴，同时针对这个伊斯兰国的一些目标发动空袭，收集情报以及抓捕这个伊斯兰国的这个领导人。同时他还列举的就是12月3号，英国开始对叙利亚的伊斯兰国的一些目标发动空袭。4号，德国议会也批准了要增加这个多达1200名士兵来参与这个打击 ISIL 的这些计划，同时可能还部署包括这个侦察机和加油机。那我们看到意大利也宣布派驻这个训练人员。好的，我们非常感谢，这是美国之音外交事务记者丽雅为我们所做的现场报道，谢谢丽雅。我们看完了外交层面的努力，继续呢，我们要带您来看看的是奥巴马政府在内政上他要采取哪些作为。奥巴马总统呢上任以来，他已经就15起大规模的枪杀事件大声疾呼或者发表了声明，但是要改变这些法案，看来并不像想象的那么容易。美国之音记者普雷苏蒂在下面的报道里要为您解释，为什么枪支管制在美国国会是如此困难的议题。每一次滥杀事件发生后，就像加州刚刚发生的导致14人遇害的事件那样，奥巴马总统都呼吁修订枪支管制法案。我们作为一个社会必须反思，确保采取措施使个人获得武器的难度更大，不是不可能，而是难度更大。但是有3个原因使改变枪支管制法并不容易。首先是传统，有些人说宪法第二修正案赋予美国人拥有枪支的权利。温·韦伯曾经是共和党籍众议员，现在是院外游说人员。拥有枪支是我们国家的核心标志，是美国神话般生活体验的一部分。第二个原因是全国步枪协会，他在过去3年里花费1000万美元进行维护枪支权利的游说，这个协会有400万成员。全国步枪协会势力强大，因为他们代表那些参与政治、表达意见、参与选举而十分活跃的人。基本上，民主党人主张加强枪支管制，共和党人正好相反。
民主党参议员查克·舒默说，只有美国人民发出自己的声音，才能打破这个问题上的僵局。这是第三个原因。皮尤研究中心的一项研究发现，美国民众有52%支持拥枪权利，超过主张管制枪支的人。这也反映了许多美国人的想法，他们觉得拥有一把枪是为了自卫。 Mr. President, we're calling you out to stop whining about what you can't do. 这个团体要求奥巴马总统绕过国会，要求大的枪支制造商公布销售网络，惩罚售出的枪用于犯罪活动的那些枪店。我们并不要求管制枪支，而只是要求不应该有枪的犯罪分子得不到枪。有些人说，如果不采取措施，枪杀事件就会一再发生，但是怎样采取措施仍然是未知数。美国之音普雷苏蒂华盛顿报道。那么在昨天晚上的电视讲话当中，我们看到奥巴马总统也正式的将加州圣贝纳迪诺的袭击事件定性为恐怖活动。他也特别敦促美国人不要歧视穆斯林，并且要求要对购买枪支来进行更多的立法限制，以防止恐怖分子取得武器。那么在我们今天的小夏看美国节目当中呢，美国之音的记者龚小夏就要为您进一步的来分析奥巴马总统讲话当中有哪些要点，还有美国舆论又做出什么样的反应？我们先来欢迎小夏。小夏你好。谢谢。是小夏，很多人会可能说觉得特别讶异的是，奥巴马总统特别在讲话当中提到不要歧视穆斯林，他也特别提到这个恐怖攻击是属于少数极端分子所为，这不是符合穆斯林教义的。那么到底他为什么会发出这样的警告？是不是说在美国社会里面经历了一连串恐怖袭击之后，确实出现了歧视穆斯林的氛围了？目前可以这么说吧，我还没有看到，也没有看到数据。其实这个同样情况发生在911之后，911之后呢，布什总统也特别发表讲话说大家不要歧视穆斯林。我记得我自己911之后还曾经戴过一段头巾，就是为跟穆斯林同事一起，就说你们大家，我们都是普通人，你们的邻居。那么呢，这个但是奥巴马昨天呢讲话的特别强调了这一点，这一点是针对，其实针对其他的有两位共和党总统候选人，一个是这个川普，一个是卡森，他们都曾经说过是要对专门针对穆斯林那个活动或者穆斯林这些就穆斯林社区啊有一些就是监视啊什么等等等等。所以这里头呢，就是有人说这是美国出现反穆斯林的倾向，其实在我看来呢，就是现在你还看不到，起码是全国在统计上没有看到有任何这个反穆斯林的这种事件出现。是小夏，除了这个有没有反穆斯林的情绪出现之外，另外一个很多人说他的一个重点当然就是枪支管制。我们知道奥巴马总统在讲话里面特别还提议了这个，如果是被列在国际禁飞名单的人应该禁止他们在美国获得武器。那么类似相关的一些立法提议，我们刚刚的记者普雷苏蒂也提到在美国国会面临很大的困难。那么到底这个奥巴马总统提出的这项提案现在在美国是不是真的有许多人认为在控枪方面美国做得太少了呢？现在的问题是这次枪击把事情更变得两极化了，那个控枪的说要更多控枪，持枪的说要更多持枪，这跟以前还有点不一样。以前就说控枪还有一个争论，特别是每次射击事件发生以后呢，控枪还总是占一点上风。可是这一次大家说恐怖分子拿枪打我们，而在这种不对称的战争中啊，那个军队是不管用的，警察呢管用也有限，是不是大家都该自己拿起武器来？所以我们也看到就是在最近这些天吧，美国的枪支销售比去年同期上升了5%。我们知道现在美国每年的枪支销售在450万支左右，美国民间的枪支大概是3亿支，也就是说成年人超过人手一条。那个按照统计说，成年就是美国的人口和枪支比例是88%，反正是88%这个样子。所以呢，那个3亿条枪在民间。那么当民主党这边说要控枪，一定不要让这恐怖分子拿到枪的时候，人们就会说，那么这些恐怖分子买枪完全合法买的，他没有犯罪记录。
同时呢，如果当时合法的公民手里有几把枪的话呢，恐怕对付他们起来比较容易。所以这是现在两边有这个有这方面的争论，而且争论恐怕会到了国会呢会更加激烈。是，确实。那么小夏，我们也知道，从昨天晚上奥巴马总统发表电视讲话到现在，差不多有12个小时了。我相信在美国各界的舆论也有很多的反应，是不是能简单跟我们谈谈？另外，刚刚丽亚也介绍了，就是说在外交方面，美国会采取什么样的行动？不过奥巴马总统特别强调，美国不应该再卷入一场地面战争，跟我们谈谈美国会采取什么作为？那么舆论的反应又是什么呢？其实现在对于地面战争这一点呢，倒没有太多意义。就是即使奥巴马上台是答应了结束伊拉克和阿富汗两个战争的，但现在中东搞成这个样子呢，那么美国人是不是要介入地面部队？这一点呢，有一些人，很少的一些人说，没准我们应该多派一点地面部队。但是呢，即便是在共和党方面，对于派地面部队这件事情是非常犹豫的，因为美国在伊拉克和阿富汗派的地面部队吧，效果并不怎么好，而且在特别在伊拉克，这个最后伊拉克不但推翻了那个萨达姆，不但没有能够建立一个他们期待的民主的伊拉克，反而出现了伊斯兰国这么一个怪物。所以呢，对于而且我们也都知道，这种不对称的战争啊，它是过来打平民，它是没有军队跟你军队跟军队硬碰硬的打的。所以美国尽管有世界上最强大的军队，但是对于派这个地面部队参加这个战争有什么效果呢？大家都非常持怀疑态度，而且总统的讲话中也就强调说我们不会派地面部队。嗯，是好的，我们也要持续来观察到底奥巴马总统这篇非常罕见的全国电视讲话还会引起相关的什么样的讨论。我们谢谢小夏来到我们节目的现场。谢谢。那么观众朋友们，我们在每周一的小夏看美国栏目呢，我们也要持续带您来关注美国政治还有相关的时事消息。我们今天的栏目文字还有视频都将刊载在美国之音的中文网上，欢迎您登入查询或者发表您的看法。我们的网址是 voachinese.com。 我们知道奥巴马总统在昨天晚上的全国电视演说当中呢，他力图要美国人放心美国正在打击恐怖主义，并且敦促美国人不要屈服于恐惧。奥巴马总统在这篇对全国发表的电视讲话里也再次的阐明了他维护美国安全的战略。我们知道，就在一个星期前，在加州发生造成多人死亡的枪击事件，奥巴马总统也说这是一次恐怖主义的行动。有关详细内容，我们继续来看看记者萨利纳斯从白宫发回来的报道。调查人员认为，加州圣贝纳迪诺发生的造成多人死亡的袭击事件受到了伊斯兰国激进组织的鼓动。肇事者是美国出生的赛义德·法鲁克和他在巴基斯坦出生的妻子塔什芬·马利克。奥巴马总统在对全国发表的电视讲话中讲述了他们的动机。现在很清楚，这两个人走上了极端化的黑道，认同一种对伊斯兰教扭曲的解释，要对美国和西方国家展开战争。他们收集攻击性武器、弹药和铁管炸弹，因此这是恐怖主义行为。奥巴马总统说，联邦调查局没有发现证据表明恐怖主义组织指挥了这次袭击，也没有发现证据显示有一个更大的阴谋在美国酝酿。海外的伊斯兰国激进分子称法鲁克夫妇是他们的支持者。奥巴马总统说，在美国加强对海外恐怖分子的压力之际，恐怖主义威胁发生演变。在我们变得更善于应对911那种复杂多面的袭击之际，恐怖分子转而采取不那么复杂的恐怖行动，如大规模枪击杀人，而这种杀人行为在我们社会太常见。为了让美国人感到放心，奥巴马总统概述了他应对国内外恐怖主义的战略。他表示，美国将继续对伊拉克和叙利亚的伊斯兰国组织保持压力，建立美国牵头的同盟击败极端主义，努力寻找政治解决办法解决叙利亚问题。在美国国内，他呼吁审议未婚夫妻来美国的签证项目。马克就是凭借那种签证进入美国的。与此同时，他要求国会强化枪支管理的法律，但安全问题分析家帕拉利诺表示，奥巴马总统必须改变策略来应对恐怖袭击。假如美国或世界哪个地方的恐怖分子想要得到枪支，他们就能得到枪支。假如恐怖分子要制造一个炸弹，他们就能制造炸弹。
奥巴马总统督促国会授权动用军方力量打击恐怖分子，并敦促美国人不要恐惧，要保持团结。奥巴马表示，美国政府将不断审核其战略，以确定是否需要采取更多的措施，保护美国人免受加州圣贝纳蒂诺那种恐怖袭击之害。美国之音记者萨利纳斯，白宫报道，尤尼亚播报。继续呢，我们带您转换一下焦点，把镜头转向北京。中国维权律师蒲志强，他在去年五月份被北京警方刑事拘留，至今已经超过一年半的时间了。他被控五项罪名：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寻衅滋事罪、非法获得公民个人信息罪、煽动民族仇恨、民族歧视罪以及分裂国家罪。那么星期二呢，法院以及控辩三方将要召开庭前会议，那这是否代表蒲志强案开审在即呢？我们下面立刻为您连线美国之音驻北京记者叶斌，来了解最新情况。叶斌你好。叶斌在线上了吗？是，叶斌，跟我们谈谈蒲志强案的最新进展是什么呢？简单跟我们说明一下。好的，我今天呢电话采访了北京莫少平律师事务所的主任律师莫少平，那么他今天也去见到了他的这个当事人，在看守所里的蒲志强。据莫律师介绍呢，蒲志强案的控辩双方和法院方面将要就开庭前的一些技术性问题交换意见，同时也为开庭做准备，这就是所谓的庭前会议。那么为此呢，辩方的律师们在明天的庭前会议之前呢，就会见了蒲志强，讨论一些程序方面的技术性问题。蒲志强呢也得到了法院的通知，将参加庭前会议，这显示他的这个案件呢受到了当局的重视。下面是一段莫少平律师的采访录音，大家一起来听。是叶斌跟我们谈谈莫少平律师到底是怎么说的呢？那么蒲志强案的开庭日期呢，到现在有没有确定呢？庭前会议到底决定了是哪些这个事情呢？蒲志强律师呢是这样推测的，那么开过庭前会议呢，一般的情况呢就是开庭的日期呢就不远了。根据以往的经验，重大的敏感案件往往安排在西方的这个重要节日期间，比如说呢08宪章发起人刘晓波的煽动颠覆国家政权案呢就是在圣诞节的当天宣布的，那么同样也是不久前宣布的这个北京记者高瑜案和广州维权人士郭飞雄案呢都是选在美国的感恩节期间开庭宣判的。是，也就是说在这个庭前会之后呢，很多人认为蒲志强案的开审可能是很快可以预期的了。那么最后可不可以跟我们谈一谈莫少平律师是否提及了蒲志强他现在的身体状况是怎么样呢？关于这方面的情况呢，我也问了莫律师，他说蒲志强患有糖尿病和高血压，但是他在狱里面呢可以得到需要的胰岛素和降压药等药品来治疗。那我又问他这个蒲志强在狱中最近有没有受到虐待，他说呢近期应该没有受到虐待，那么蒲志强的精神方面还可以。主持人，好的，我们非常感谢这是记者叶斌在北京为我们所做的报道。那么刚刚也提到了蒲志强案将要在星期二召开庭前会议，那么在今天上午会见了蒲志强之后，辩护律师尚宝军在今晚也要继续的与蒲志强的家属来进行会晤，就庭前会还有开审来进行会商。那么有关最新情况呢，我们下面继续为您通过电话连线请尚宝军尚律师来介绍有关情况。尚律师您好。你好，是您跟我们谈，是尚律师，非常感谢您跟我们谈谈今晚您是否与蒲志强的家属会面了，那么家属对于可能即将开审他们是怎么看的呢？我们正在，应该说正在和家属朋友沟通，他们当然希望能够尽可能的，他们还是认为蒲律师是无辜的嘛，他们还是希望能够法院能够秉公处理啊，当然能够让蒲律师早日获释。嗯哼，
是，那么尚律师，我们也知道这个高瑜的案子后来呢改判了，而且还判了监外执行。那么你们是不是也希望朴志强的案子有可能获得这样的结果？因为我们知道朴律师的身体状况现在也令人担忧呢。现在谈这个，他最终能够获得什么样的被判决结果如何？现在还早啊，我们明天只是庭前会议。另外我想纠正一下，现在正式的起诉书呢指控的只有两项罪名，涉嫌煽动民族仇恨和涉嫌寻衅滋事，而不是五项罪名。所以非法获取公民信息这个已经没有了吗？已经没有了，涉嫌之前最多的时候也就是四项罪名，还有一个涉嫌煽动分裂国家，这个也没有了，正式起诉上也没有。是，所以现在就是寻衅滋事，还有哪一项罪名呢？涉嫌煽动民族仇恨。是。那么我们也知道，您跟我们谈到了这个朴志强案到底会怎么判决，现在作为辩护律师，可能都很难说。那么您今天早上见到朴志强的时候，他自己又是怎么样的看待呢？他当然认为自己是无罪的。他实际上现在控方支持这两项指控的这个罪名的证据呢，都是朴律师在2011年到2014年之间写的一些微博。按我们的这个统计来看，大概有30几条微博涉及到，实际上每条微博只有140个字，最多不超过。实际上朴律师一共写过将近20000条微博。现在实际上朴律师这个两项指控，实际上现在看来是一个一年获罪的一个问题嘛。所以他对自己的这个，他对微博本身，他写了发表了这个微博，他本身是认可的啊，他承认他写了这些微博，发布了这个微博，但他完全没有，认为自己完全没有煽动民族仇恨，甚至包括这个寻衅滋事的这个涉嫌犯罪的行为。是，他也许他的微博可能有这个辛辣讽刺，甚至冒犯了某些人，但是肯定他不认为是犯罪的行为。是，尚律师，最后我们还要请教您的，我们知道在上个星期五的时候，有40多位中国维权律师的家属还有他们的代表律师在河南进行了一场集会哦。那么他们还达成一项共识，就是说他们要控告中国公安部门，因为他们说公安部门滥用职权，破坏了法律的实施。您对于这些维权律师的家属或有律师啊，有这样的一个共识还有决议，您有什么样的看法呢？您觉得这有没有可能影响到比如说朴律师的案子呢？第二个问题，应该我不认为有直接的影响。至于第一个问题啊，就是这些他们认为这个家属还有辩护人认为这个公安有滥权的这个嫌疑，这个他们进行控告那是他们的权利。好的，我们非常感谢您，尚宝军尚律师，谢谢您百忙之中还抽空接受美国之音的访问。那么关注朴志强，也请您锁定美国之音。同样的，您也可以登入美国之音中文网来查询我们的相关报道，同时也欢迎您留下看法与评论。我们的网址是 voachinese.com。恐怖袭击，难民危机，震撼国际，美股复交，两岸峰会，全球瞩目。美国之音年终报道重返2015年关键时刻，美中关系跌宕起伏，南中国海风云变幻。美国之音会同知名学者为您解读。习近平反腐前途未卜，人民币登上世界舞台，通晓美中大事，锁定美国之音。美国之音 VOA 卫视的中文节目，您首先需要安装一部卫星电视信号接收器。除了亚洲7号卫星外，您也可以通过亚太5号卫星使用小耳朵天线来收看 VOA 卫视。亚太5号位于东经138度上空，其他具体安装参数您可以登录美国之音中文网查阅。请注意卫星天线的高频头及低噪音阻塞转换器 LMB 的激化方式是水平激化。
有的观众朋友向我们反映，尺寸较小的天线接收信号较弱，而使用直径大约90厘米的小耳朵天线，对于亚太五号卫星 KU 波段信号的接收效果比较好。在接收器的主菜单上，请首先选择节目设置，确认后请选择节目参数设置，本阵频率请选择11300兆赫，下行频率请选择12439兆赫，符号率是每秒2.5兆伏。在您的接收器操作界面上，可能需要选择2500或02500，接话方式请选择水平。信号强度、信号质量和信号状态将显示您的节目接收质量。按键确认后，您就可以收看美国之音 VOA 卫视精彩的节目了。欢迎您继续回到 VOA 卫视新闻。最近呢，中国媒体大量报道了演员张铁林坐床风波，引发了真假活佛的争议。星期天，这场争议再次的升级。这是中国的全国政协民族与宗教委员会主任朱维群，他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说呢，假活佛泛滥，他们有的骗财骗色，还有的支持分裂活动，这种假活佛是极大损害了藏传佛教的应有形象。我们要如何来解读中国官员的这番新说法呢？下面通过 Skype 连线来到美国之音现场的是维吉尼亚大学的学者丹增图桑先生，我们先来欢迎他。丹增图桑先生您好。您好。是，我们知道中国官员在这一次他不仅仅是批假活佛，而且还与西藏分裂运动扯上了关系了，您的看法呢？首先呢，那我感谢这主持人和所有关注对西藏文明呢的前途表示担忧的这观众和听众呢表示感谢。至于这个真假活佛这个话题呢，我觉得首先要了解的就是到底世界上有没有这个活佛这么一类特别的人物。在藏传佛教里面呢没有活佛之说，因为这个活佛呢是相对死佛来说的，佛之是佛，没有什么死和活之分，所以这个本身是一个很大的误解。那至于说这个藏传佛教的这个修行人在中国内地的这个出现的是中国内学修就是学修这个藏传佛教的人呢，他们这个用什么样的方式，什么样的这个名这个身份这在学呢，这个是在修在学，这是一个争议性的问题。至于真跟假呢，这不是一般的一个人能够界定和妄下结论的，因为这个一个学佛人呢，他的真挚的身份呢只有他本人信佛的这个心态来决定的。是。那么丹增图桑先生，我们就想请教，中国官员特别点名了所谓的假活佛泛滥，而且还牵扯到了分裂活动，您觉得他是意有所指吗？这个我不清楚，但是我觉得这个只要是这个学佛的人呢，他都是这个爱护和关心所有的这个世界一切的众生的人，那他的这个出发点也好，他的最基本的一个立场呢，就是大慈大悲，关心和这个所要做的就是普度一切众生的事情，跟基本上跟国土跟这个政治呢是没有什么特别的关系，他的出发点不在于世俗的政治权力的争夺上面，而是在关心专注点呢，在内心的这个贪嗔痴的这个拔除和这个消灭之上。是。那么丹增图桑先生，我们继续还要来看看这个中国官员朱维群呢，他在他的说话里面还特别提到了，就是说中国政府未来要加强管理这个所谓的真假活佛的问题。那么提到他说可能要对真活佛来进行摸底来编表，那么同时要对外来公布有关真活佛的信息。您会不会担心政府涉入了有关于活佛认证或活佛的这个制度的问题呢？这个政府这方面的操作呢是刚才我说的这个活佛这个本身是一个假的名词名体，所以呢这个在这个命题之下呢所做的任何事情呢都是严格来说呢在藏传佛教都是不合法的，没有活佛这个东西。即便是我们就说把它当成一种宗教身份来对待的话呢，至于到底谁是假谁是真呢，只有宗教界有这个有修有证的那些高僧大德，他们才有特殊的这个智慧和特
殊的知识和这个传统的依归呢来确定这件事情。那至于不学佛甚至连不信佛的人呢，他是不是能够决定这件事情呢？我想这是我们不需要争论的一件事情。好的，我们非常感谢，这是维吉尼亚大学的学者丹增图桑先生，谢谢您接受美国之音的访问。稍后回来，在享受了几天的晴朗天空之后，北京再一次被浓重的雾霾给笼罩。北京市民说，这感觉就像在坐过山车。稍后我们将为您详尽报道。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美国之音为了感谢大家对我们的关心和支持，特别为您准备了2016年礼品挂历，展示独特的纽约风情。欢迎您发电邮到 chinese@voanews.com 索取挂历，请在电邮标题中写明索取挂历，并在电邮内容中填妥以下信息：国家、地址、邮编和收件人姓名。由于数量有限，我们将以先到先送的办法寄出，寄完为止。让美国之音的精美挂历陪伴您度过新的一年。接着呢，我们要把镜头转向北京。我们知道北京市的天空明朗了几天，不过在星期一呢，再一次被浓重的雾霾所笼罩，也严重影响了居民的上下班。我们下面就来看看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根据北京环境监测中心公布的数据，截至周一中午12点，北京市大气中的 PM2.5 以及直径2.5微米颗粒物的浓度达到了约200微克立方米。北京市环保局把空气质量指数在200以上确定为重污染， PM2.5 若超过300微克就要求市民待在室内。雾霾影响了一些市民上下班，32岁的胡伦说他可能会开车上班。因为我离公司不是太远，一般我都不开车走着回家，所以这两天如果雾霾大的话，我可能还要开车，就是这么近的话很麻烦。对，因为我去地铁站不方便嘛，所以的话就是不能走了。然后因为在平时像白领的话，办公室坐着一天，然后晚上想走一走还蛮舒服的，但是现在可能又走不了了。北京环境监测中心的官员说，上周一一些城市的空气质量指数上升到500微克立方米，上周二甚至飙升到600微克立方米，上周三天空突然晴朗，一些居民希望每天都能够看到明朗的天空，而不是空气质量的极端变化。27岁的北京市民周真说，其实前段时间有一段时间，就是上周吧就很严重，然后第二天突然一下蓝天白云的那种，就是有点像魔术师一样，第二天突然变了一个蓝天出来。其实我们作为老百姓的话，其实不希望有这种像过山车一样突然一下雾霾很严重，突然一下就蓝天白云的。我们想就是生活在一个就是一直会有蓝天白云这样的一个状态。中国北方冬季污染物排放会急剧增加，原因是城市供热系统开始启动，加之风速较低，导致污染物无法分散。有害气体的排放凸显了中国政府在根治由燃煤业所引发的污染过程中所面临的挑战，也使得人们对中国政府整顿其经济的能力提出质疑。世界各国领导人在巴黎举行气候变化大会之后，中国国务院上周宣布，中国将在2020年之前把电力行业主要污染物的排放总量降低60%。北京誓言要减少煤炭消耗，关闭污染严重的企业，但是环境官员承认，至少在2030年之前可能无法达到国家空气质量标准。中国国家气象中心预报有雨，估计周四以后的雾霾情况可能得到缓解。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报道。继续，我们再来看看第六届美中司法与人权的研讨会星期一在北京举行。那么中国方面特别呼吁，在人权道路还有法治的不同选择上要加深双方的了解。中国国务院信息办公室副主任崔玉英呼吁美方客观理性地看待双方人权发展的状况，尊重不同的人权道路选择。美国国会及行政当局中国委员会在今年公布的年度中国报告里指责中国人权和法治在过去一年出现令人不安的倒退，这对美国国家利益以及美中关系会构成直接的挑战。刚才我们看到了北京在星期一呢再一次的被雾霾笼罩，那么政府发出橙色预警的同时，
一位行为艺术家穿上了600只橙色喇叭组成的婚纱走上了街头，他希望能够唤起人们对于雾霾问题的重视。行为艺术家孔宁从鼓楼出发，并且向一些市民来发放口罩，吸引了不少人。他说，北京的雾霾严重，还有很多市民没有戴口罩出行，因此呢，他才会想到这个艺术创作的作品。非常有意思。继续，我们再来看看委内瑞拉的选举官员说，反对派在星期天的议会选举当中赢得了多数席位，执政党统一社会主义党出人意料的落败。有关当局说，委内瑞拉反对派赢得了167个议席当中的99席，而统一社会主义党只赢得46席。这是执政长达16年的社会主义党一次重大的挫败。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在发表电视讲话时承认出现了不利的选举结果。就在4个月前，美国前总统卡特宣布他罹患癌症。如今他对在乔治亚州普莱恩斯的基督教教会教友说，现在在他身体里已经不见癌症的踪影了。我们来看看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我有好消息了，这个星期去看了医生，他们说看不到任何癌症迹象。卡特自8月以来一直接受放射和药物治疗，在此之前医生们从他的肝脏上切除了一块病变组织，并发现他在大脑上也有4块小的癌症病变。自从对外宣布他身患癌症之后，卡特还是一如既往地跟妻子罗莎琳一道在家乡普莱斯恩镇的教堂教主日学。他最近也参加了在田纳西州孟菲斯举行的人类居住项目的建设活动。卡特在10月年满91岁，在卸任的美国总统中他是离开白宫之后工作最久的总统，他只担任了一届美国总统，任期从1977年到1981年。后来担任总统的里根在1980年11月总统选举中击败了他。继续，我们来看看在国际间打击伊斯兰国的努力。在反伊斯兰国武装夺回了伊拉克城市新贾尔之后，幸存下来的人开始重建他们的生活，也为数千名死去的同胞哀悼。美国之音记者奥马尔来到了新贾尔附近的一个村子，叫昆内，特别采访了这里一位从大屠杀幸存下来的年轻人。法瓦茨·萨利姆·阿莫保留着那些逝去亲朋的照片，他的父亲、两个兄弟以及总共60位亲戚和23名昆内村的乡亲，他的家人和乡亲的遗骸混在一起，堆在伊斯兰国留下的一个大墓坑里。如果伊斯兰国得逞，阿莫可能也成了其中的尸骨。他们用卡拉什尼科夫步枪朝我们胡乱射击，当他们的子弹射向我之前，我就躺在地上，我被其他人的尸体压在下面，浑身是血，我当时就装死，当时如果任何人还有动弹，他们就会朝他开枪。这些武装分子不满足于杀戮，他们拿尸体开玩笑，他们以取笑的口吻对彼此说，这是给你的，红色归他，黑色的那个归他，他们就是在嘲笑这些尸体。我在死人堆里躺了1个小时，当我觉得他们已经离开的时候，我从尸体下面抬头看了看，伊斯兰国武装分子已经走了。阿莫最后一点希望就是想让死者有点尊严，但在之后毁灭性的余波中，即使这点愿望也不能保证能够实现了。现在雨水已经把一些遗骸冲走了，这些尸骨还散落在这里，没有人在乎这些遗骸，也没有人照顾这些遗骸。我想让媒体把这里的情况播出去，我们希望在雨水到来并把它们冲走之前能有人来帮帮我们。美国之音奥马尔伊拉克新贾尔报道，由墨鱼播报。继续，我们把镜头转向香港。在香港的占领中环运动之后，第一个区域会选举呢，可以说结果出人意料，泛民主派所得的票数比预料中还要理想。那么香港的泛民成员在星期天特别举行了一场论坛，来讨论区域选举之后的民主去向。我们来看看记者谭佳琪从香港发回来的报道。香港公民党立法会议员毛孟静12月6日下午3点在旺角行人专用区举办区选后的民主路街头论坛，
邀请政治学者郑余硕和民间代表讨论香港最新政治形势。政治学者郑余硕表示，这次区议会选举显示了港人制衡香港政府的心态开始强烈，能在区选中体现这种改变，因而不少泛民成员和被雨伞运动感召的年轻参选人能在这次区选中胜出，继续民主抗争。民主路嚟紧呢几年真系好难行。民主路在往后这几年真的很难走，大家都明白，北京政府把我们当作敌我矛盾，一路打下来，今天是考验我们每一个人的风骨。每一个人的风骨。郑余硕表示，抗争是每一个香港人的责任，并声称将会举办会议，讨论如何在网络上加强地区工作，让下一届区选做得更好。这次香港区议会选举创下1997年回归中国以来的投票率纪录。投票率达47.01%的新高，选举结果反映占中运动提升了港人的政治参与度，而泛民在这次区选中增加了20个席位，反映港人渴求改变香港的政治风气。参选了这次区选并胜出的区议会议员范国威表示，这次是一个非常态的选举，因为在选举期间，所有主流媒体都没有预计这次结果会出人意表，因此他一直抱着会输的心态参选。我们做梦也没有想过，反民主派可以扳回一仗，反而我们诚惶诚恐，甚至是本着输的心情去打这一仗。是本着输的心情是去打这一场仗。他认为，现在的香港主流媒体都有被中国政府操控的现象，因此在主流媒体所接触到的信息未必能反映香港最真实的情况和民意。他表示，这次选举结果显示，香港依然有不少市民希望泛民谨守岗位，捍卫香港的民主自由。美国之音记者谭佳琪香港报道。接下来我们轻松一下，我们来看看这个由中国大学生自行开发出来的应用软件，可以让学生不需要通过举手或起立发言，就可以和老师来进行互动。我们来看看 VOA 卫视新闻的报道。两名上海复旦大学学生开发出一个叫做展课的应用软件，它的作用是协助那些不喜欢在课堂上发言的学生参与学习。学生只要用他们的智能手机或其他装置去扫描一个放大的二维码，就可以回答问题，答案会在经过整理之后对教授展示出来。这个软件的目的是要提高学生和老师之间的互动，让课堂上的教学和参与更有效率。主修计算机科学的上海复旦大学3年级学生丁树和张新宇，去年花了大约3个星期的时间开发出这个应用软件的第一个版本，之后不断的测试并加以改良。张新宇告诉我们为什么有这种数码工具的需求。对，我觉得可能就是这种课堂模式，对于老师和同学来说，首先是就是因为问问题没有人回答，可能是首先是效率比较低，其次来说可能对于大部分同学都是一个，就可能我们这一代人就会比较偏内向一点嘛，可能这个不是一个让大家更舒服的形式。这个应用软件得到复旦大学计算机科学技术学院副教授孙卫卫的通过，他指导了展课的开发。一个突出的感受就是把课堂的交流这个效率给提高了，原来我可能只能知道少数同学的这个他们对这个课程掌握的情况，那么现在我可以一下子可以掌握全部同学对这个课程的一些某些知识点的掌握的情况。开发软件的同学说，展课已经在复旦大学、上海纽约大学和一些美国高中的40多个课堂上广泛应用。大二学生陶野说，这个软件可以帮助那些不敢在课堂上问问题的学生。其实普遍的在教学过程中可能会有一些小问题嘛，有些同学觉得
这个可能上去提了会很没面子之类的，就不愿意提。这样如果老师一问，大家有没有问题，至少可以统计一下这些细节大家有没有掌握。张新宇和丁树说，这个软件目前是免费的，不过他只提供给那些有收到他们邀请的人。孙卫卫教授说，已经有投资人来找他们，不过张新宇和丁树现在正在专心做软件的改良和升级，还没有打算把它放到市场上销售。以上是美国之音卫视新闻的报道。继续，我们再来看看在外交上面，莫斯科还有华盛顿的关系看来是降到了冷战以来的低点。不过呢，在俄罗斯现在却有着一场所谓的亲美国革命，这是一场精酿啤酒革命。我们来看看记者施瑞福从莫斯科发回来的报道。俄罗斯人说，一场革命正在星火燎原，幕后推手就是美国。到目前为止都是在大城市发展，圣彼得堡、莫斯科、叶卡捷琳堡、顿河畔罗斯托夫、克拉斯诺达尔，不过逐渐会传遍各省。利用群众对大规模生产的不满情绪，美式精酿啤酒正向俄罗斯悄然渗透，从思想上征服许多俄罗斯人。一名美国潜伏者推波助澜。Being an American, 在精酿啤酒圈做一个美国人是件好事，因为就精酿啤酒而言，美国的名声极佳，人人都想知道美国人说什么，美国人想什么，他们很感兴趣，因为过去30年来我们一直在精酿啤酒。2014年，丹麦登与一家俄罗斯精酿商合作，开创了一家酿酒公司，而那时经济正开始萎缩。所谓精酿革命正赶上关系恶化、制裁和反制裁，还有因为油价下跌引起的卢布贬值。几乎所有原料都从外国进口，不过随着成本上升，啤酒革命家们说，人们虽然还消费得起，但是啤酒已经成了奢侈品。几乎每个月都有新酿酒商出现，每个星期莫斯科都会有新的精酿啤酒吧开张，推出各种新的精酿啤酒。也许可以说这是当代民众的鸦片。美国之音施瑞福莫斯科报道，由乔战播报。继续呢，我们再来看看每年的圣诞季来临的时候呢，这群美丽的舞蹈演员他们会登上纽约无线电城音乐厅的舞台。这支名叫火箭女郎的舞蹈团呢，全部是由女性成员所组成。我们来看看美国之音所做的报道。自1925年，火箭女郎舞蹈团就一直在为纽约客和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线上演出。这些舞蹈演员有跳芭蕾舞、爵士舞和踢踏舞的经历，他们必须身材高挑，身高在1.68米到1.79米之间。从4岁起，我就一直在跳舞。在青少年时，我和我的舞蹈团一起来到了纽约，花了一天时间体验火箭女郎的生活。那天，我到后台与无线电城火箭女郎的一位成员一起上了堂迷你课程。我还记得当时我在想，哦，看这些大姐姐们，看她们多么迷人。火箭女郎的表演是纽约节日的重头戏，美国民众携家带口来到纽约就为了看他们的表演。很多成年人还记得他们童年时看火箭女郎表演的经历。有8个特别节目要排练，我们可有的忙了。我们有2套人马同时练习，所以现在有80名火箭女郎在这个房间里学习舞蹈和走位。我们正在争取把每个环节都做到尽善尽美。火箭女郎每天排练6小时，1周6天，之后2周他们会进入彩排阶段。在从11月到1月初的圣诞季期间，舞团每天将奉献6场演出，也就是每名演员每天要做1500次高踢腿动作。当我参加火箭女郎面试的时候，我很快就清楚这将是份非常有挑战性的工作。这份工作要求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还力求精准。库特尼·罗滕伯格加入这个舞团也已经4年了，他想尽可能长时间地留在舞台上。我想一直做火箭女郎，做到我跳不动了为止。之后我想成为一个母亲，而且我还有个心理学的学位，以后可能会从事那方面的工作。在库特尼3岁的时候，他的父母带他到无线电城音乐厅看火箭女郎的演出。库特尼表示，如果他也有了女儿，也会带女儿做同样的事情，说不定他也想成为一名火箭女郎呢。美国之音记者库布钦尼特斯基、拉蒙泰勒纽约报道。
我是白杰。我们今天一起来看看我们新浪微博粉丝 Moderate 廖提的话题，就是 Something about Justin Bieber topping the charts, topping the charts, topping the charts.在排行榜首位 Justin Bieber's new songs are topping the charts. Everybody loves his new singles. Justin Bieber 的新歌上了排行榜首位，所有人都喜欢他的新单曲 Beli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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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liever 就是 Believer 和 Bieber 的合成词 Believer 意思就是 Justin Bieber 的粉丝。如果你是 Justin Bieber 的粉丝，你就是一个 believer. So many people are becoming believers. Even some of my guy friends who hated Bieber before are listening to him now. 很多人都变成了 Justin Bieber 的粉丝，就连我很多过去讨厌比伯的男性朋友，现在也在听他的歌。Right from the heart. Right from the heart.Right from the heart, 用心写歌 His songs are so fun to dance to. And you can tell that he really writes from the heart. The lyrics are also so good. 他的歌很适合跳舞，而且能听出来他是在用心写歌，歌词也很赞。好，请评论告诉我 ，Are you a believer? Which one of Justin Bieber's new songs are your favorite? I really like Sorry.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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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rry. Bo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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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p. Okay, bye. 好，谢谢白杰。以上就是今天晚上的 VOA 卫视新闻，我是郑玉文，感谢您的收看，也请您继续留在电视机旁收看稍后由宝生为您主持的《时事大家谈》。祝您晚安，我们下次节目再会。